朋友们，才过了24个小时啊，我就被打脸了，而且我觉得我的脸被打得好肿啊。事情是这样的，这不中秋节了吗？我们从怡保回到雪兰莪的路上，我儿子啊，他早就开始说我想家了，我想早点回去，能不能不要去怡保啊？我们直接回雪兰莪。我老婆于是就问我说，怎么样，你想家吗？我想都没想，我说不想，我一点都不想家。你看今天早上，当我再去刷我的朋友圈，看看朋友们在干什么的时候，我觉得我被打脸了，我还真的是有一点想家了。哎呀，你说我这被打脸吧，我就有点不甘心。我想不对呀，我不是有大马的第二家园吗？我现在发现它让我感到有点不对味的是，第二家园是英文的直译 My Second Home 翻译过来的，英文叫 home， 那是一个住的地方。但如果叫它家园的话，它离我们华人所理解的那种，哎呀，你知道那种热腾腾的饭，家人的温暖，好像呢还是差了点意思。你总不能说一张签证5年1签就有了这种我们所谓家的感觉吧？就是有点不甘心。我又去翻我的朋友圈，这时候我又感觉好了很多，因为我的朋友们也没比我好到哪里去啊。我们的朋友有几种，第一种呢，很多妈妈带着小孩啊，他们说，哎呀，你看我的孩子今天还要去上学啊，你未来在学习上一定会成功的。哎呀，他们好像也没找到中秋节想家回家的这种感觉。第二种朋友啊，那往往是年轻的男性啊，他们居然在朋友圈发的都是今天跑了一个4公里啊，早上天气晴朗，我就跑了一个10公里，还秀了一张跑步的图。我是觉得太可怜了，这个也叫回家的话，那就没有 homeless 了呀。最后一种是成功人士，他们是什么样啊？他们往往呢是发一张高尔夫球场的照片，说啊，这个今天天气真好啊。他们中秋节是回高尔夫球场吗？我觉得我也没有比他们差到哪里去。被打疼了脸的我就在想，回家，我想要的家是什么样的家呢？是3800公里之外上海的家吗？想来想去不对，因为我想到回家，想到中秋，我脑袋里想到的是什么呢？总是小时候到佳节的时候我妈妈就会去买芋头、鸭子、毛豆，一家人坐在一个小小的屋子里，大家一起吃上一个晚饭。甚至于我爸说那都不是家，我爸以前经常自嘲啊，他就说那是我们的一个窝，和鸟窝一样，因为太小了，太乱了，太旧了。但是就是这样的一个小小的窝啊，我们晚上吃完饭，小朋友们聚在一起，还会认真的去看一看月亮，还会去分析比较一下，到底是15的月亮圆还是16的月亮更圆。哎呀，我现在终于明白了，我想的家是什么家呢？是3800公里以外的30年前的家，那好像是我在想的家嘛。又很好奇，这说得通吗？为什么我不觉得第二家园和我所理解的家是完全一样的？为什么我的儿子却说他想要回到雪兰莪的家？他甚至于告诉我说，现在他去上海都感觉自己是一个过客，他更想的是雪兰莪的家。我又开始回想，到底什么是家呢？小的时候，我们老师告诉我说，家这个字，你看上面是一个宝盖头，那是一个屋顶，下面这个字的意思是猪，猪是一个人的财产，所以家好像是一个你要去守护你的财产，你自己东西的地方。我觉得老师讲的太文绉绉了，我觉得猪嘛就是好吃，在我看起来，哪里有好吃的，它就抓住了你的胃，它就抓住了你的第二个大脑。哎呀，你看，所以我儿子想念雪兰莪，我们去吃了烧鸡翼、猪杂汤、nasi lemak， 这么多不同的档口，每天都在享受。他的记忆、他的大脑、他的胃、他的家就被这些东西所绑定了。我不也是吗？我想到家，想的就是小时候家人聚餐，吃着妈妈煮的那些家常便饭。就像我儿子这家伙啊，小时候2岁半的时候，我记得我们带他去日本旅游。才去的第1个晚上，他就吵着说我想回家了，因为他要睡觉了，他知道他要找一个安全的让他想念的地方。你看我们家外面的小鸟不也是吗？一到晚上，小鸟就会回到他们自己的，那可是真正的鸟窝呀，跟我小时候的窝是一样的，因为那是他们的爸爸妈妈衔着一根一根的树枝所铸造的，他们的财产，他们好吃的记忆都在那个窝里啊。小鸟尚且如此，我们人类啊好像也是这样的呀，
一个家是什么概念？我现在的理解就是，它是让你想回的这种感觉产生的地方，那就叫家。它往往是在你的记忆里的，你感到温暖，感到有一种想要去回，感到肚子能够被填饱，那个地方就是家。原来我中秋想家，想的是这种感觉嘛。这种意义上来说，我儿子认为雪兰莪就是他的家，他想回，这是对的。我们的朋友妈妈们，他们的家可能就在补习的课堂上，这也没有问题。我那些年轻的男性朋友们，他们的家可能就是在马路上，在公园里，在跑道上，没问题。那些成功人士，他们的家可能在高尔夫球场 ，OK 的。而我们的家这么来看，不就在马来西亚吗？你看，在我的观众朋友里，有一些在新加坡、在台湾定居了很久的人，最终回到马来西亚，不就2个字吗？回家。当然，他们也会有了新的家，他们就住在那里。家呢，就在每个人的心里。最后，祝福大家中秋佳节快乐，阖家团圆，幸福平安喜乐。希望大家都有自己关于家的温暖回忆。好，拜拜。